Tandra Shorcher Tongun Jitina Dirsham Marajirba Consulto Tandra Tombi Chuji Chambi Sambar Dupa Tamchidendra Waldan Lamaran Bochi Dakashur Pamir Dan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zonti Corson tout dire nous de salle de sol comme genre d'orsim garakher pamma karajimban kherna sozranam tirtana jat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 andi Zaunan zibi jandun chorni tan tu jilon tornian bin tangava Nakto de tambara ribi terzu chan korndi chukar tobe honchin ba Trimid god zira javla solva handi Hipshakem chinandola jipsir tire Trimid god zira yontila tuktirem zodo Wadosaral honchin namki nalm jurpa Jimmy be Javla Solvande Toman Pabanjitina one sugar to Jim Trill Droa Tarlan to the beer did a one chill Jits at the Tondan on Honchan and Aljurupa Jimmy the Jalwi Nukara Solvande Shester Jalwi Tibo Javala North Tribute one sugar kawar Someone from Dungalar to the Jimmy the Chuja, one borough Solvan, Toma, the Serene Boton, Manchel Manrung, Samandon Zepa, Lama, the Serchuji, Stambini, Javla Solvan, Sam Chochan Kurung, Jerembe Mala. Kanumzan Turkish ton bal honchinepa, Garden alone to the Zobalim Dilesel. Virmidanga, one borosol vandi, Tonjiter Gombi, Shen Lavas and Lapo, Simniriton, Jinbi, Rangelaston. Rava Gombi to Sederni Bata, Harjurutinium should bavoyon, Domizela, Brashan Chivichan. Tambi Janson San Zadepa, Lami Javla Sorba and the Urkoson to give Shinji loved the soul. Tonjiter Gombar to Barev Shinjilo, Rixel Norkis and Kamatsala, Chuzo Domi Tamtanyo Bata. Conza Churki Moro Shigeko, Jim Chotambar, Nai Gibson Jean. Renewed Tandru Jalsava quartet and he, Choman Sosoran, Kalachurtonaba. Tartugo Dorjin, Chansarangonza, the woman Chiji, Portana, Tisum Saji, Kanjingo, only the ransom churkum on some tonzeba. Savlama Namla Solvan, the Shertarazon, Yelno Tabata. Northern Zenbi Simni de Tolvato, Vardo Watersalaramo, Hibar, Tiusum Desranam G 2G, Chindi Raji de Tolvara Senji, Lo Namkatam Nyambi, Simchin Tamchi, Tont, Yon Tabara Zobi Sanji, Koji, Hirnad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pound, Kitsin Daniela Topersha. The Topersha which it Zubachimbo, Launchin Yetik, Mundu tree comes of Lami Zalontan. Zimdin Danian, Din, Chabrishibala, Tomar Laton, Varta Jonton, Tamaran Jutanton, Samuel Pali, Titombo, Sony, Nibak, Camian. Nibati la Tamon Shea Mundo, Tamanungur Mundo, Nyamlana Rmuzi, Chalnilam Poet, Samuel Bali, Titombo.
Sony, Nibag Camian, Nibala Tamanangar la Lam Tamchi, Merdo, Gavson Jovatan, Tabachimbo, Shanchim Chok de Sim, Kidba, Gastina Didub Jonwa, Dorji, Saint Louis, Gumdi, Tankin Sosa, Mandel, Dedu Chichert of Joba, Cassili, Sosa. Stobi here, Gilla, Shavi, Tabjin, Tarsimba, Lamin, and Jerton, Yopali. Rna Conta Tan Sanita, Terang, Capson, Tuba, Lamin, and Jur, Shabak, Cap Yin. 典礼但根本上是祈祷，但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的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论义、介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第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圣道之基师皈依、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连修金刚萨埵、积累损缘之量之共曼斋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其中的前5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6上师瑜伽。我老师，他这个Laminal Jurk, Cap Sherna Tombo, Sherna Tata Satya Nyema, Quajit Giluk, Tramta, Conchans Yena, Ja, Jirum Gumna, Ja, Zurum Gumna, Ja, Chuk Gumnanda, Togar Gumnanda, Gong in Janzina, Tomer Lamin Namjur, Jiv, Shijin the Calchin Risk. 今天所宣的是上师瑜伽。那么，总之，这个上师瑜伽呢，不管是沙迦派、尼玛派、格鲁派，或者是噶举派，那么不管是任何宗派，要么你就是修这个生起次第也罢，圆满次第也罢，直断也罢，顿超也罢，总之在修持之前，以上师瑜伽作为基是非常关要的。我也得，这个拉曼德拉热脸人，拉米南就得拉哈就得开心人，这个拉米南就得拉哈巴拉东部参与到当地拉玛西。짤니 더 산이단 담바 라마즈 솔짓 가르치네레스 솔트부터 가르치네레스 那么就是依赖于上师修持上师瑜伽是非常关要的。那么首先要虚名以为居住法相的上师，那么这个是非常重要、非常关要的。我也得，拉玛的他拉玛的他소탈 상심 상他죽친这拉玛的拉玛让个说呢是有把个拉玛个参与这个有的人得到拉玛的处理高是这个拉玛跟参与的从的没从个他得到过的人。那么虚命的上师别托立菩萨学处密和大圆满法，那么总之是自宗当中都宣讲了自宗的这个居住法相的上师，以此中所宣颁的这个居不居住法相的，而以此而做虚名的。我也得，拉玛处理高是拉玛个运动的，拉玛个参与的，他切近的，成个的没成个，都是大过的人。寻找上师知识，那么这个上师居不居住法相或者条件居不居住，应该如实去观察的。我也得，第能够切不到呢的拉玛的啦，从过去这个吃的呢，拉玛的民众个三八
그日烂云呢这个相气的sem节但日中云呢这个但这个说特像什么上东北什么啦娘这个马虎呢这个拉米突击叫公巴基人巴的他都特别有呢这个说嘛啦这瓦个年纪轻不个用他们这个大拉嘛这个学术单独吃滴滴的下参上的大罗那里这个那么其中有其这个上师的相续就居住出离心的，而且以菩提心为基础的。那么此上呢，就是外指别陀界，内指菩萨的学处，密指迷尘的实验没有实会过的，而且上师相续的这个迷已经证悟过的，而且也能这个大悲能摄受，已经能无足土中的大开心的，那么这个上师的法相就应该居住了。哦呀，他怎么人都知道滴滴说的。这个他跌到个拉玛参与当单把这个拉玛来电呐，第拉玛跌来电，拉玛跌到那人个让你个了他我就理解这话的有的没的都打过那些。如是居住法相的上师，一致以后就要观察自己与这个上师有没有前世的俗世的因缘，那么这个也要观察的。我也得，他或者呢有的没的，他参谋人个没那么的他，宁可个那的打打点子了他，人个什个打把他打那了他，过那日子。那么这个就是居不居住缘分。那么如何去观察呢？观赏晚上的梦象，白天的这个相和缘起，而且自己的这个相续居不居住信心和静观，依次而做观察的。哦呀，得到那么参与上，然后到我个里军这边要个什么这个人个个当参谋个没了这个人个什么个打把他当那刚的呢，他人个一。拉面吃很久呢，这是拉面往的喝上，没事呢，是个那让我们那这呢，他对拉嘛的人个希望我个理拉嘛，吃理拉嘛，因那这些。那么居住法相，也就是因缘以居住，比如说白天的相，晚上的梦，或自己的信心和静观以居住，而自己的意完全被这个上师所夺的。那么这样的话，就说明这个上师是你居住具有属世因缘的上师。对。俺去拉马人不去干真正啊，生就是有得用着来这个周末啊，这边呢就是用着来这，他们就用着来通是吧？用着自己大其实还过嘛，通他真的的，来通自己他是总是的呢，他来通总是的，对，那个的。这个的周末啊，这边来是那的，这个这个对这个干么样子？这个农地肉肉，这个肉肉的他说了可个大声个干了我安怎么这个人说，他们这个产子可个过肉肉的他说这样子个安怎么这个跟产子那么的是绝对的。第嘛，他的等呢，第拉嘛第根本的是有多那么多，嘛是等呢，做了等呢嘛有是，这个做的个呢，做的他说做啥等啊劲，这个是个呢，他做啥个这个是呢等啊劲的。这个是说起码嘛是切克嘛是嘛说等下觉得做着啥那个样儿来的人生地区的啦那的拉嘛的嘛不记得人生的用对这个但是说就是要看这个吃说嘛的他会呢上班这是有产呢有比
这才呢，zamba是过空么上，那么真起那个，zamba是过空么上的，吃他个他的吃，瓜的，有，的吃他个他的瓜上的个呢，的吃那个瓜上的吃没吃的呢的，这个这个样，那么吃家的什么来吃上的个吃吃的，样那么这样的吃没吃的，对么的一的呢的，都没不算的，是个的，对么的。用入下进的有，他他们的说人个，只要我们吃了理解那么因他们的人个心啦，人的蛮的那个打把他打那起么子要个，他都是打过的事。那么摩羯大人以前讲过这样一个公案，这应该是理塘县的庸脂。庸脂这样庸脂的话，提到庸脂的话，你们肯定不知道的，如同这个长台的冲脱这个地方般的，总之是理塘县的一个地方。那么此地呢，就有个叫二调人，二调是九毛二调，九毛二调就是出家女中二调。那么当时他不是出家中，当时不是出家中，是在家人。那么在家人当时他在吉来之时是早晨的时间在吉来之时，他的耳边就听到了，应该是安宗周巴的这样一种，就是说法号。那么法号听到法号以后，根本就无法砍人，就是说想见到这个上师，因为当时在吉来，那么吉来就是提着奶童在吉来，放下奶童以后，就说根本无法自拔的，就是说无法自拔的，就想见到这个上师，就是说就开始去见。那么这当时因为在吉来，奶童就放在地上，就开始去了。那么去了以后，就是不分昼夜的，就是一年多上师，因为就是心中唯有上师，想见到这个上师。那么去见这个上师之时，那么途中就要过河。过河的话，比如说有桥的话，那就比如说有桥的话，这个桥的话绕很长时间的话，他就直接从河中过，就是过大河之时。那么有些时候就是忘记上师之时，就是被火会冲一下，冲一下。那么当一念上师的时候，连这个大河流都不会冲走的，应该是这样，应该这样就属于是居住属实的因缘的。那么是如此般的，那么自己对这个上师居不居住缘分，就要反观自相续，有没有居住信心和静观，应该如实去观察的。哦呀，对么的这个到底我也是什么意的？对么的因阿多送达上的这我是没整。第九毛二就是第安怎么过来的？拉玛的来听，第这些天你的安怎么过来听？这个九毛二的第一个是能个给你等你两个嘛的，是说个这话的。我一两个月嘛，都能给你两个嘛的送进来的，听着有点的，会得到的些。那么此就称之为出家女装二调。那么这个公案不是很详细能记清楚，总之就是一生当中，应该他的上司就是安宗周巴，一生当中移植了安宗周巴，最后圆寂之时，那么里面的法体就根本没有，最后只有只剩下他就是外面所穿的这个皮袄衣服而已。哦。他对面的路径的有呢，为啥？他我们吃了理解拉玛因这个呢，人个理解这个有没得顿时打过那嘛头，是说拉玛起么趁年着这个这个起步起么子因呐人当这了嘛，那盘头有那么的事。那么观察上师与自己居不居住所缘，就是应该这样去观察的。除此之外的，比如说这个上师的名气很大、名誉很大，或者说名声很大的话，与自己没有缘分的话，那很难理一理的。对，这做能够做的那么的咱这话有咱没的这个的人个。没那么大件，人家讲呢，他这个大点的大件，但这个没得抓拍件，这个人家做的人个那个大把的当那的，他们买把子有他们的大个那些。那么观察自己与这个上师有没有熟识的这个缘分，那么就是主要就要观察这个梦白天的相和缘起缘起要么就打卦或者看圆光，那么主要就是居不居住一个不共的信心，以此而做观察的。对，会等人的这个会拿问个告诉，
没头是浪南人，这个说话的无论的人个，基本我跟这个有比一等个他的刚言是的，正可能的嘛，人家把这个单的呢，没头的多的，这个没头刚好说那的。drip 特年的呀，drip 的呢，drip 特年的，为等的那个地方的，他拉玛的特别高是人个这参加这个钱的的呢，这钱呐，人个我们这边有没得大过那的是。比如说，我们在搜这个灌顶知识，那么灌顶知识就是手中词话，而且在坛城当中，比如说居住缘分、俗世的缘分的这个本尊是什么？祈祷而发愿就是投花，投花就投到坛城当中5班，就是拈花就投到此中。比如说土中的哪有本尊修持此本尊的话，与自己就是因为居住俗世的缘分修持的话很接近，因此如果如此般的，那么就是说这个上师与自己居不居住俗世的缘分，那么俗世的缘分居住的话，那么就是说你修持或者说依着这个上师，那么呢很得到你意的。对不对？这个或者呢，那罗巴个拉玛的第六巴因的说，可能第六巴是都觉得生活这个看嘛，民的讲起这个呢，伢的说的呢，对不对？那也说的，他的会等着这些。那么同样的，比如说这个纳罗巴的上司是迪罗巴，而迪罗巴是一个乞丐，没有房子，只是在土墙当中就吃鱼的这样一种上司的。对呢，这充满了纳罗巴个充满了这迪罗巴性的就是他也他们个那个小子的迪罗巴性的就那么是用的，都做了送这个纳罗巴都做了送这个充满了这那么迪罗巴性的有这充满了这上的跟充满个马国，那么第六把线是有没得呢？像我第六把线有那个上级人的顶着有的会等着这些。那么当时本尊就收集你的上司是迪罗巴，那么纳罗巴就在到处去询问有没有这个迪罗巴的上司。那么很多人就说没有听说过有迪罗巴的上司，但是有个乞丐迪罗巴是听说过的。那么如此般的。对，或者呢？3년 정도인데 때문에 지금 말에 톱 침보 3년 저 쉬고 그거 지금 때문에 지금 키바 침보 트바 침보 이런데 때문에 3년 동안 달라 따지오는 말이지. 那么不应该去看这个名声大不大、财务多不多、权威有没有，或者是大智者、大成就者，不一定以此而做定夺会作为上司的。是那对的，这个样tu sam gum ba ki zhen zong sim 这个人中相信大把大呢这个这个没些个往做些个单吧这个那么来讲的蛮牛的这个大点子的生活人那罗呢这罗呢嘛的是文思实修或者说智贤顿训，就是信心、菩提心，都是的。啊，都什么公主？哦呀，对，这个大圣个吃了更学的呢，够啊，对，这个这个大把人中像这个什么方面？这个东是刚用面的，然后他们要生活这个，他们这个乱的嘛的是。信心、出离心、菩提心和就是戒律和誓言，任何也没有的这样一种乞丐去医治，那这个是就是那么就是不可以的。对的，对，yang se gon re na men yang che cha ga ke ata la man san men na nyan ta men na ta ga je men na ze men na to men na cha ma shan wo ge na lo de de yang non tri gon re na non tri gon re ta lo na ma re se 那么这个要讲明的，不然的话不应该有名誉的，尤其是民生的，或者是财务权威的。总之就是应该乞丐的话，那么很多人说就是医治一个乞丐，那么这个是错误的。对。生活人呐，土生公主，有的是，我的有可能的，都有可能的是。
就算是遗址乞丐，那么在闻思实修的这种功德，它是要居住的。我也对，这个这个呢，说他上什么上网那些东巴啦，你是过的是上网是因哪，你是过的是。就算他是乞丐，外别陀界类菩萨的学住，密止迷尘的实验，那么此等戒律和实验都要居住的。这个上网因哪，人中上去个三个一的各里有那是过的是。同样，他是乞丐的话，相续出离心、信心和菩提心仍然是相续要居住的。这个没是结婚的，就是个单吧，透明。这个念头都话有那是过的是。传输灌顶解脱教训一德而相续有验证的，仍然是要居住的。这个拉玛拉定的，拉米突击个公巴的吉兰普用的是上网那定是过的是。就算他是乞丐，他依着过上师，而上师的名义前遇到你，他的相续的仍然是要居住的。他定是过的那么，好像上网这个这地个呢，他上网的那样拉玛有这些那个，他马里他那个上网生的这个一面那这个 chapter 吧，就用个上网这那马斯托呢。去几天个用的那些面子个那的，完了这是个妞上对门些那嘛的是。那么就是说，如是就是如是，而且要依止的；如是此等是要居住的，而且说乞丐不是说什么都没有，而且是这个乞丐就属于是没有财物的舍施者，而且时间处时间的功德居住，而说时间处时间什么功德也不居住，不称之为是乞丐了。也对是。等的得到个拉玛子了，得的，打拉玛了，得拉玛了，打定困，定才这个打吃送个挂的得住过那些。如是要观察上师，观察上师以后就要依止上师，一旦依止上师以后，上师所持的教言道依教奉行的。也对，拉玛人不去观真正的等着送的，空个这个爱个断了，空个。人个做的多东个那看他们是人上特大的事，他们娘上都上的事。喇嘛仁波切当然这样讲解过，就是为了长给阿仁波切，就是需要这个舍弃生命，就失去这个生命，他都能做到的。呀，这个对这个空个这些等于的。这个爱人不去个送这个这个空格嘛，牛送但是。此为其一，其二就是长给阿仁波切所持的教言，那么是哪怕是一句都没有，从来没有相违过。也对，你这个空格这些等于的。拉玛仁波切个这个爱人不去的，他们个么子因三吧，各种三子看还嘛牛送什么的。其三就是一生当中对于长给阿仁波切刹那间庸俗的这个分别念，庸俗的这种分别念，就是庸俗的人的分别念，刹那也没有升起过。也对，这个你前南巴拉什么啊？或者那更卡大瓦直接把那个当我个伊拉当儿去讲的了呢，的就是个爱个他断了，拉玛人不去他这个俺就让我们那个列开那个人就拉玛的这个是啥子嘛？列开那个的，或者那拉玛人不去，你冲去的。نادي ترغسي قادة ليشكالي نبدي هرغسي قادة ليشكالي ده تنجون جور كوجي تيان شتى كونغ مانزم جدا تخسك تغ تشك أريك تغلا ما تغزي يقواز أي يق صوتي كون تا ألم تيدا تا شلي نيخ سامري تا كونتن solnan jomyo sonjine de timda yin tan risi。那么以前也讲解过，喇嘛仁波切为了长给阿仁波切，就是在这个藏地的冬季11月份，就最寒冷的时候，因为当时就是没有做自由的，必须要做事的。那么做事就不用分说你是上师，你是活佛，根本没有的，没有自助要做事。因此呢，为了长给阿仁波切，就是冬季
最寒冷的时候，那么早晨就过这个长台火，那么就是晚上有回去有过这个长台火，如是也去做过的。同样的，只要常给阿仁波切说一声这个花好看，哪怕是20-30里远的这个地方，都去寻觅这个花而做供养这个常给阿仁波切。哦呀，他们这那么了，天比高是那么了天路的，他们是因过那日子那么了天路的，他们是因日子。依止上师知识，依止应该如是去依止的，依止的方式也应该是如是的。哦呀，对，但那么这比高是那那么的工作个这个让人讲的。是的，那么两人的工作上，那么两人的大声个去个啷个这个什么，那么两人的这个杂话什么就是民族的，那么的直接的感情的是。修持上师知识，那么首先就要认识上师是九宝之自心尊，上师之外没有个三宝，上师之外没有个三根本，上师之外没有个就是说三身。那么如是而认识以后去修持上师是非常关要的。哦，对，对，因这个他拉玛啦，天赐拉玛啦，这个拉玛特赐拉玛天赐拉玛主赐的。因此呢，就是观察上师之理，或者观察上师的方式。那么观察即依止上师之理或依止上师的方式，那么修持上师之理或修持上师的方式，应该是如是的。哦呀，对，这都大个30年嘛，关键的记录，这个就呢，他那文不是呢，是个人文不是呢，这个他是个节日、周日、吃出头根，刚讲不是娘子人呐，他的来民那边这个热热的就个人，来民那边这个热热嘛头呢，他的能吃这些。因此呢，就是说，不管是萨迦派、尼玛派、噶举派，或者说格律派，或者说觉朗派，甚至就是班波教，那么就是神奇之地、圆满之地，那么直端顿超，不管修持任何，就是要以上师一家而去作为基而去修持。如果没有以上师一家而作为基去修持的话，那么这个修持的道是错误的。哦也对，因的来民那边这个是真正的感情的人呢，他。是那他这人来民那就得下笔搞这的，他来民那这个拍起来的，天出上山的，原来的就说话不是是的，我们是邻居，这些个开始讲的算的人，当地来民那这个出动啦，他这他这个上那就的什么的，逻辑。Segundo vartselte shadike tundu nyodi tsamreche sonjike shaktur tundu yakson ta tinengate lurgi de shaba kaltris 如此般的以上师瑜伽为基去修持是非常关要的。那么现今所选的也是上师瑜伽，那么修持上师瑜伽就明观资量点，其之功和专心祈祷。那么此等已宣讲完毕，而现今所选的是福丹心讲解，那么就修持上师瑜伽讲解，比如说类三系的这个传承的这个渊源，而且是稍许做讲解，有这样一种法规，因此所选的也是此法。哦也对。Tela tandi jalwa gombi jipa ringzan dai jipa konzgnyan jipa se jipa samji tendu tandi tambi wap se guna tandar ta reso taga tombo jalwa gombi jipa singdu jida khars kont sonne ta tera ringzan dai jipa chambu shapa kapris 因此此传承法流就会分为3种传承，就是如来密一传、持名表示传和菩提伽罗2传，分为3种传承。其中的如来密一传昨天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持名表示传。哦呀，对，你把人生在一把这得的上完那送，中等的客家特把日记娘连的克，那克上来那米比单把心中long单把人的送。第二，持名表示传，持名表示传是如何产生的呢？释迦牟尼佛临经涅槃时，曾经语言无上密法日后将出现。哦，这
对，但的人生的代几把生都觉得起码是用人生代几把生的意思呢。这个中等的客家特把日记，两个领导打开了，生活拉那边不但把新中国的笼统就单有的意思。此名表示禅，什么样称之为是此名表示禅呢？那么释迦牟尼佛临近涅槃之时，曾经就圆无上密法，日后将会出现的。对，但的起码这是呢，他东巴上级客家特把个，这个qua东部个群口当，qua瓦瓦个群口当，qua他们群口人把什么过那日子。本师释迦牟尼佛就是初转法轮、中转法轮和最后转法轮、转三转法轮的。对，但的他们个群口的啦，那的大上个群口的。过有那日子呢，那的上个群口的过有那日子呢，他用是这把这个群口上个群的，他实际的历史马到，他能实际历史这个群口的，就是他用是这把的马过那日子。那么，在最后转法轮之时，本师释迦牟尼佛有没有传密法呢？那么就是转法轮这个密法呢，是转了，也是传这个密法了。但是圆满没有传的，只是外三序传了，而内三序当时是没有传的。对，的是但是个实际历史的群口。过那日子，用是这把子，是能就历史个去的用是这把马上的日子。那么当时在最后转法轮之时，密法是转了法轮的，也就是外三序是圆满转了法轮的，而内三序当时是没有转这个法轮的。对，对，用是这把子个，但是哎那么个。老说用是这把样。用是这把子那的，用是过那么的，是那的嘛个，用是这把子那的这个。用是这把子。用是做把子那的。做把。用是做把了，这个那的，是那的印象。用是做把，过那的在叫的。用是做把了，这个那的是，这这的他说了，用是做把过那的这的。可儿个过那的真的，用是做把了，这把过那的这的跟的人来是那的真的，对不对？那个，个会呢，会是这个是的，这个生个刚才那么先日子呢，刚才那么先日子，真的，先日子，先日子呢，刚才那么先日子呢，他们是我觉得用是做罢了，这不先日子，他们能够我觉得用是做罢了，这不马先日子，他觉得。听到一点，这是讲什个，可个，我就跟着他们先样子的，但是我就得跟我的，他这个撒茶，这个什么，忙着了谁要啥，他能够我就得谁要啥个的，撒茶茶人的的呢，这个什么茶人嘛，都谁要啥没个的，对不对？就是本师释迦牟尼佛这个密法有没有转法轮是转了，那么外三序是大众都知道，就是说就转了，而内三序就是大众不知道有没有转法轮。这个法轮是因为是转法轮的，但是大众都不知道这个转了这个内三序的这个法轮的。这是他真的是嘛的。
다총 지다지다 처음에 그 힘이지 처음에 먹었는지 처음에 건데 먹었는지 싶거든지 고지인데 진 따따 말이 진 자주 단도르나 리리리 단도르나 회나 사다 뭐다 사마인다 그거 흘러다 노진다 저자다 들음세지 요래 리튼 요래 대 춘크르거디게 다다 tumbasan 지kh체타비 셔나 처음에 춘크르거르니단 다치 용스 짝마적 잡려요니 센데 팀데리고 거다 그러나 용스 짝 시디거는 처음에 춘크르거르니 용스 마적바 그러나 먹을 때 춘크르 마거르니 사일 때 춘크르거르니 그거 지금 매일 때 춘크르거르니 말이야 레일 때 춘크르거르니 팀데네 本师释迦牟尼佛专法轮之时，比如说天人、人或非人、非人或者龙，或者龙不是和夜叉，总之就是说，给所有都是专法轮。那么此等都专了法轮，就称之为是专法轮，就是类三虚是都给大众都专了法轮的。다 dorna chujin kolna korna resi gawe tangi zumihi ta yons tagmatak sing dujite ta sang ke parchiwa mail te yons tagmatak sing ne insa ko yons tag sing dujite ta ter khoirna timda sen ria ta tumbasan jikhchat mail ke mi lomatam chilla chunkur kordige o ta tumbi chunkur kornerata taga khoirna somi korneris taga tumba lail la sonde chunkur kordi mag kon marin mag magoti ta lailna chunkur korneritan mailna कोरियोन मारे न तो यों समाट करने से अरे रे न तो इंदी ताक़ुर ना ताम में तामचे किसी ना वो तो चुनकर कोरियोन मारे से तो कोरियोन मारे से तो मेल न कोर मामन्य रे में लाइल न कोरियोन रे न कोता ना तो डंडा से ताते मेल न कोर मामन्य रे जित यों समाट करने से था तो retan haila kornyon tonna ari rin timda yons tagba yons ma tagba sing du timda senre go loso oya tatan dorna tamba shinjong arte longtan re song ulana mi bi tamba shinjong tam nare senre tomba sanji khcha tabak nga shijit desam rena ta chunkur korneres nojit desam ku chunkur ta shinen jongwar long tan yoneres 本师释迦牟尼佛就是说，曾经远受记无上密法，日后将会出现的。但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当时内三序是专了法轮的，而外三序是专了法文，内三序日后将会出现，做了受记的。我也听着，听的会那听的有的这，大山会那加个人家是应该的呢，大山是工人，俺去加个人家是呢，我上几个十几点什么个出进口路的过那的是，然后几点什么个出进口路的Corn maris mountain and John said that longtemps yon res mountain and John said longtemps. Tagatasan wherna namo se gunrea di nojidin some good chud tarion diga o the chuyon taba maris, tuyon taba maris, chirizina. Khirchata bak shijidin some good chunkur marto sonyon marin. Khirchata mason zita
달거는 또 주용다 마마레시데 또 다소 단르든 리단은 또 마오 디슨 종송지스 크르제테비 톰바산지 크르제테바게比如以前在这个印度本师释迦牟尼佛，那么内三须、外三须是专了这个法轮的，而内三须呢就是没有专法轮，当时就是受记和语言，日后将会出现的。那么最后就是这个内三须，当弘扬这个法之时，很多人说哦，这个不是本师释迦牟尼佛所宣的法，因此不是佛法的。那么不应该是这样去念，因为这个本师释迦牟尼佛那在之前是做了受记的。对。더 메일라 노지데스음 그 춘쿠르쿠르 메너리나 마르토 라타 흘러다 일라 톰바가 스크자타바가 산지게 춘쿠르쿠르 뇽네리 고네 텐디 더 메일라 마쿠르나 짬스케 용스조바 지 약추 용탁바 마리 지고나 더지 냐 탐나 마르네 쿵그 메일라 춘쿠르쿠르 메나 라일라 춘쿠르쿠르 라일라 춘쿠르쿠르 지테 남시기티나 메 이르테 타리오지케 롱타나 튼르这龙等定的物理的人生。那么当时虽然在人间没有专这个法轮，但是在天界会飞天，或者是龙是专了这个法轮的。因此不能说当时本师释迦牟尼佛没有专这个法轮就不是清净之法。那么就是当时是转，就是转到这个天界或者龙界。那么转了以后这个法就在人间会弘扬会兴盛的，如是做了受记的。我也对，对的，那他龙等心中啊，龙等有的意思，거구나. 단도 나는 너네 만나니 로는 자다 니흐치 로는 jet다 니흐치 하그니 섬데 트바이 담비냐 보 담바직 자울은 카르지 쇼섬지 말레 갈든 릭진티 jalbon 자주 샤발라 몬티 잠부르 نوارجر تاخل جانشي شاوي رل توجي سمچن امان بيرك لنكي دغبو لا صبر لا ناردورجي نوارجر سوون ريس 那么佛受记呢是怎么样语言受记的呢？那么就说我去涅槃后28年时33天处，教主神心天降临于人间，瞻咒东方于人中举缘种。名为过往札，出现象宇照，札些兼善上金刚手现前，传说无仙无圣贤，落差净珠等，如是做了受记的。哦呀，他的人呢，当然了，对，다 둔주 송야가 그 jelang이 바 주추진 콜로라드 코르시티 도르지 타비 닐람식 지 마운티난 종어르게르송 둔주 롱타이나 요르리스 也这样收集的与国接近的这个金刚城，那么就是在未来之时会兴盛的做了收集的。哦呀，对。 जी थाबात सोन रेतन तो जो दोर्जी थाबात माओ पाना तो जोवर जरा सोन लोन तुन रुतन यो रेस 阴城做了讲解，而国城、金刚城呢，未来会这个弘扬会就是出现，就是做了，就未来会出现而弘扬的，就是做了受记的。哦呀，对。 나는 더 만나네 로는 자다 니흐 세송 약간 안디 자다 니흐 세송 요지들 톰바삼지 카자타반 냥len 데니 로 자다 니흐 송 자다 니흐 싱두지데 다 자크카 니흐 담바 자디 니흐 잡지티 인레송까 자다 니흐 세나 콩고 메일때 춘쿠르 마쿠르네 마트그나 तगल लागनी समतना ना ते तगयोन से गुनरे आते च वोमन तार गर्दन तग समचाक सम गल लागनी ते थमचला था तोंबी ngane chunkur koryon तर
다가 저바이 담비냐보 담바식 더 하일라 저는 더 담바데 nzawlan kharti shogum samje me rigin kardang rigchen ta jalbo nza sing jisha wala ta ngonji steve zambo ngon steve zambo nawarten generation 就是我去涅槃后28年，那么就是我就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去入涅槃以后就是20年，8加上20年就是28年。当本师释迦牟尼佛去入涅槃28年，只是在人间没有转的法轮。虽然人间没有转法轮，但是天界，比如说居须天或者33天等转了法轮的，以此殊胜之法呢，就是教主身心天降临于人间，而且在占卜的东方域人中居远中，名为国王章，会出现种种的预兆，而就是弘扬这个佛法的。哦，也对。这和真实下于这着急心情那个蛮比的。Lanka Dabola so Balana Dojina and Jerison, Tater. The Tahir Janjia, Jishava and Ru Malaya, Arnam Bari, Siri in its Tasson Yotarena. What that the Jambotalan and the Tahir Jan Jishavas, Ritsing to Ter. Troji Simchin Arman be rixing to Giton and attaching Tampi the region Tama Arnasing to Giton and Yonarini. Tati Tasank Langak Dabo Stimbuk Nig Dabo Tati Luditab dancing to Yodia. Tertawala sopala, the Lana Dorjik, Northern generation, Shanak Dorjik, the Ru Malaya, Namchon Barry Stilla, Richin Tamar, Ngala, the Tambak, Niebo, the Song Chund, Titasu, Tarion, Songe, the long tenton to Yoneris. 扎西尖山上，扎西尖山上就是马拉雅山。那么此山上金刚手现前，传授给无圣贤，无圣贤就是圣妙天等无限身。那么在此马拉雅山上，金刚手会现身，把这个佛陀的精髓弥度金刚城以此而就会兴盛的，如是做了收集的。哦耶，他这日龙等呢，跟两个人在吃单的意思。如是做了收集以后，佛陀便实现涅槃。 Oh yeah, Tene long tambatam timber, no ba long tambatam timber, no ba lamit tamba, chid zok some John Reson. 那么后来与佛受机想文火的出现了无上密法、神奇之地、圆满之地以及大圆满法。Oh yeah, chid zok chen song song jidon Maha Yoga, An Yoga, At Yoga,是就 some 的 John Reson. 那么其中的就是玛哈尤嘎、安那尤嘎和阿多尤嘎，如是就是说出现了。哦也对，他这个去玛哈尤嘎进能，但达吃的，他东部县的人，他的别人有些地处个他们那个，他地么这个那个。 接着所选的是玛哈尤嘎，这个是如何就是弘扬和圆圆的。而今天因时间的关系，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也，真的样子。Sunum de tamchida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tuba tribin sole doa dolvere